晚空酒魂里寄。大家好，我是陈云南，我来自福建泉州。我的家乡泉州是个很美的城市，有很多好吃的好玩的地方，有开元寺、青莲山、海丝博物馆，还有海洋世界，有姜母鸭、牛肉点心，还有好吃的沙茶面，欢迎你们到泉州来。我们那里还有梨园戏、高甲戏、鸽子戏、木偶戏，还有男音。我刚刚唱的就是男音。这一次我们跨越千里来到河南，就是想把我们泉州的戏曲唱给您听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。脚架丢渣渣，老心提渣，今明等天更心笑探天渣，老心落心老昂昂是单身的日出给我家，这是做工不定不在为面。我今日不免去探看你，你免得挂断挂到挂心挂意。Oh.